程式的设计方式。刚刚我们都是用区块的方式在做的，现在我们用这种 OS AOVO Select 这个在做什么？ MUSE MUSE 在数位逻辑里面各位应该有学过多工器，有印象吗？多工器，多工器通常我们简称 MUSE， 那它是 Multiplier， 英文的 Multiplier 实在太长了，所以都改成简称 MUSE。 那多工器呢，它应该是 A 和 B 输入，就是然后这一条呢 select， 如果是0的话它就会输出 A， 如果是1的话它就输出 B。那这时候呢我们怎么做呢？写 always A 或 B 或 select， 这 always 后面加上 at 里面的这个 OO 的这些变数呢，代表说只要这些变数里面有任何一个有变动，我就要再执行这个区块。那这个跟电路的行为是一致。好，接下来呢他说如果 select 有是1的话呢，F 就等于 A， OK， 所以这是倒过来了， select 是 1， F 就等于 A， 否则就等于 B， 所以 select 是1的话会等于 A。 那这一个程式 OK， 我们参数也可以再化简，你稍微注意一下，在这里我们这样写呢是把 output 写在下面，这个参数上面没有写形态，但是事实上呢我们可以直接把 input output 直接写在参数上面，这样程式的话会比较短。那这里还有一个问题哦，你看这个 output f 又写 regf， 所以其实它是指说 f 既是输出而且它还有暂存器做缓冲， OK， 所以它可以拿来指定。那所以我们可以直接写成 output reg， 这是它的语法一个比较简便的写法。那我通常会写成很简便的写法，但是他们设计电路的人呢通常会写成这种形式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喜欢写复杂的，他们不喜欢写简单的，设计电路的人。那我是尽量写简单一点，程式比较短，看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累。好，接下来呢 always 还可以取得，还可以宣告说在 post edge 的时候， post edge 就是正边缘，各位在那个数位逻辑里面有没有学过边缘触发正反器？有吗？那个就是边缘触发正反器的那种正反器，就是在正边缘才被触发或负边缘才被触发的，通常是正边缘。那这种边缘触发正反器就跟这边的 post edge 所指定的是同样意思，说只有在这个 clock 的正边缘它才会被触发，负边缘它不会被触发。那如果两种边缘都要触发呢，你就写 always clock 就好了，它只要有变动就会被触发。那在 initial 里面呢通常做初始化，然后譬如说我们刚刚 OS50 就 clock 等于 clock 加1，或者是 clock 等于 not clock， 这样都会反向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个计数器的例子，你看这边是一个计数器叫 counter， 好 counter， 好，这个 counter 做什么事呢？它有 reset 讯号，所以它可以重置，当 reset 进来之后呢就重设为0。有 clock 讯号，每次 clock 进来呢它就把 count 加1， OK。 那这个 count 呢总共有几位元呢？有8位元，所以它可以数从几的数到几，8位元的 count 可以从0数到255， 255完之后又变0继续数， OK。 好，所以我们就写一个主程式来测试它。那请注意哦，这里已经是采用流程式的写法，有没有always 然后 count 等于 count 加1，还有 if reset count 等于0，这看起来都很像 C 语言， OK。 好，这种跟刚刚的设计方法不太一样。然后你就可以看到 OK， 我们写了一个 main， 这个 main 呢我们一开始做了一堆事情哦，这印出可是其实不需要了，我们用 monitor 的话会更好，所以在这个例子上面呢
我们可以改用 monitor 啊，我待会把它改用 monitor 是写给各位看。不过会一下 display 也不错哈、哦、，display 就是执行到那边我就显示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一个程式呢剪下来。好，我们就叫 counter 点 v。好，那我这边就进来。好，好，编译一下哦。OK，好，执行。好，你就会看到一开始在零奈秒的时候呢，其实通通都是未定值，叉叉叉。再来十奈秒的时候呢，reset 变一了，然后 counter 呢的 clock 变成零了。这时候 i 就是那个输出值哦，这个 i 就是它的输出值，输出的暂存器的计数器的值啊，它还是差的。在二十奈秒的时候呢，reset 回到零，count clock 也是零，i 也变零，然后一路就往上数，零一二三四啊。那这个 clock 呢，每次在什么时候它会加一呢？只有在 post edge，也就是正边缘。什么叫正边缘？就是 clock 从零变成一的那个边缘，它才会加一。但是 clock 从一变成零的边缘，它不会加一。所以这个程式示范的是这个意思，计数器正边缘才触发的计数器啊。好，那各位可以试试看。然后如果你觉得这些 display 太多哦，那我们可以另外再存一个好了，另存新档叫 counter two 好，counter two，我们改用 monitor。啊，monitor 我就不用一直写了，我就直接做一次就可以了，啊，只要它有任何变化，它就会被执行，就会被印出来。啊，你会看到它印出的方式也比较简洁了，啊，因为就这样，OK，而且一样只有正边缘才会印。那如果我今天连 clock 都不印呢？你会看到 i 就是零一二三四五就一直数上去，因为 clock 不印的话就没有被 monitor，就没有被监控，没有被监控，它值改变，并不会触发什么事啊。有被监控的话，值改变才会触发印的动作啊。好，那这是 counter 啊的程式，我们改了两版啊，一个是用 monitor，一个是用 display 啊。Display 是执行到那边就印，Monitor 是只要有改变就印。好，那请各位试试看。